欢迎来到新闻频道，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。胡歌，世界以痛吻你，陪你回报乙哥。认识胡歌是在电视剧《琅琊榜》中，他扮演的梅长苏，是昔日金陵城最明亮的少年赤焰军少帅林殊。在战场上经历友军背叛，身中火寒之毒，最终挫骨扬灰，浴火重生，成长为天下第一大帮将左盟宗主后，是为当年梅岭惨案复仇，终于凛然成长起来的故事。2005年，胡歌凭借《仙剑奇侠传》李玉仙而来意气风发的逍遥哥哥，一时风光无二，而一脚成名，成为众多少女心中最明亮的少年。胡歌并演唱剧中的2首插曲《六月的雨》和《逍遥叹》而飞升歌坛。2006年7月，胡歌正当红的第2年，命运于他，与众多喜爱他的人都开了一个开不起的玩笑。这个玩笑占据了那年8月的头条，头条写的是胡歌遭受车祸，身受重伤，与他同行的女助理张冕经抢救无效死亡。胡歌经过6个半小时的抢救，身体重创，全身麻醉，脖子及右眼缝合100多针，还需要接受右眼角植皮手术。当看到这些事实从记者口中一字一句吐出来的时候，让众多的人感到担心与惶恐，有的甚至流下这辈子最多的眼泪。但是万幸，作为一个默默陪着他的粉丝，对我们而言最大的幸运是记者那句胡歌已经没有性命之忧了，感激他以后的日子能够步履安稳地走下去。然而除此之外都是不幸。对于一个刚刚20岁出头的少年演员来说，所有人都以为车祸造成的面部创伤便意味着淡出影坛，放弃事业，意味着从今以后的荧屏上再也不会出现他的身影了。3个月后，胡歌发了一条微博，长长的微博讲述了他是如何度过车祸以后的日子的，以及受到重创的他如何面对镜中的自己。胡歌是这样描述的：镜子把一个感到迷茫、恐惧的男人丢到我的面前，他满脸伤痕，浑身血垢。本以为会看到一篇治愈伤怀的文字，他曾是一个无比干净标致的少年，字里行间在窥探这人间的不公也不为过。可是读到最后，让更多的人都错解了他，除了少年，他还是男人。他说，如果皮囊难以修复，就用思想去填满它吧。读他的微博，让人热泪盈眶。他教会更多人如何直拒迎风。他文字里有我们曾不懂的清澈与明通。1年之后，也就是2007年6月22日，胡歌宣布复出，重返影坛，也因此付出无限的努力，流下无数的汗水，成长为更好的艺人。但仍然有惶恐。他说，在我正式复出之前，我一直没有把握可以重返荧幕，没有信心能够做回演员这个职业。复出后的第1部戏是《射雕英雄传》，这部戏开拍在车祸之前，发生车祸后全员停工，等待胡歌痊愈后再进行拍摄。胡歌想过换人，唐人公司却坚持这部戏没有胡歌不完整。后来便有了那个飞檐走壁侠肝义胆的郭大侠，他诠释得很出色，感激唐人，也感激胡歌自己没有放弃，让我们看到他精彩的演技。2009年，胡歌主演的《仙剑奇侠传3》正式播出，在多个地面平台首播时均荣居收视榜首。这部戏里的男主角叫景天，取名植物中景天科。这棵植物亲切平实，虽为草本科，却永远茎干直立，叶片健壮，生机勃勃。这个永安当里古灵精怪的小伙计，前世是飞鹏大将军，曾经的无上神将。胡歌言此角是最佳人选，难道不像他吗？曾经也风光无限，历经许多悲欢离合后重新启程，最终迈过春冬，重返光荣。他在戏里留着刘海，据说是为了掩盖眼角的伤疤。
他是在意的，毕竟那是他心底的伤口。电视剧里他唱逍遥叹，命运自认幽默，想法太多，由不得我。映着他的伤口，像是在唱不久前的那场磨难。后来他带着那个刘海，又参演了一些电视剧。2010年，他主演的穿越历史电视剧《神话》又爆红。之后，他意外地选择了转型。人这一生都会经历很多，总要做许多的选择，但有些选择的背后是平步青云，有些选择的背后是荆棘满途。胡歌站在事业的最高峰，选择放下偶像的光环，拾起演员的身段，固执的要走这一段荆棘路。这是个浮华的时代，很多艺人们依靠绯闻花边上位。难能可贵的是，他选择潜心将演员作为一生的事业。当他从李雪健老师手中接棒金鹰视帝的那一刻，我们就知道这是实至名归的。当一个偶像简单，但当一个戏骨却难。他走上了彷徨辗转的3年，放下曾经的荣耀，也遭遇了演艺生涯的低谷。主演的电视剧收视平平。2013年更是开始转战考验演技的舞台剧，大屏幕再鲜有他的作品。他出演赖声川的话剧《如梦之梦》，白先勇的《永远的尹雪艳》饰演徐壮图，凭此角获得上海文化广场年度最受欢迎男主角奖。这也是他第一次用上海话在上海的话剧舞台上演出，让我们再次听到他被周围的人热火朝天的讨论。一口一个帅，一口一个苏，是2016年的梅长苏。《琅琊榜》里他强势回归，和10年前那个眉目飞扬的少年再不相同。他露出了额头、眼角的伤痕展露无遗，却莫名地透出一种成熟的味道。岁月干涸而过，他在演梅长苏，也在演自己，一举一放平实安稳，让我们又一次重新认识了胡歌。他变成了一个不缺故事，却只留背影的角色，深沉的痛着，也深沉的爱着。在这个时代，偶像很多，演员很少，胡歌算一个。在这个时代，过客很多，留人很少，我算一个。他带给世人很多回忆，是坦荡落拓的逍遥哥哥，是古灵精怪的景天，是少年意气的明台，是浴火重生的梅长苏。他爱摄影，一张光影记录着一个瞬间，有他曾意气风发的耀目青春，有他在命运面前不屈的冥顽，有他沉默不语却对这人间爱的认真，更有赤足走在冰天雪地却微笑着满怀余温。这些光影在晦暗的岁月中斑斑蓝蓝单薄，却照彻他曾一步步沉默着也坚持着走来的大好河山。他的摄影让人喜爱，更爱他这一路走来甘愿在风暴中安身也用心记录的热忱。他也自顾自的回忆，喃喃地说着这10年，我去过山顶，也到过低谷，抹过微云，也斩过荆棘。他留有伤痕的右眼角，蕴藏了越来越多我们一起见证的风华雪月。而许多年摩肩而过，唯一的愿望是能够继续一步一程的无声陪伴，换他安睡枕边的月圆。胡歌啊，世界以痛吻你，陪你回报一歌。